大概哈，这个实在是有够给他夸张这样子。因为呢，叶倦仁导演有一部新片要上映的，然后呢，我没有看，所以我就在他那边留言。结果那个金宝啊，就有看到，然后是你叫金宝找我，就是。好，你跟大家推荐一下这个炸团圆在演什么？大家好，新年快乐！这是炸团圆。然后炸团圆在演什么？这个炸团圆哈，就在演说淑芳阿姨是一个很有钱的这个企业家 CEO 董事长。然后呢，隋唐呢跟这个陈浩生这一对是旧金山的唐人街的一对诈骗母子，然后带着这个隋唐演妈妈，没有，你好狠哦，你演陈浩生的妈妈，对，很吃亏的。然后还有这个，他就带着台哥，台哥是他们的房东，他们三个人就在这个美国，就是这个。到处哦，所以就是有在美国发生跟台湾这两边，对对哦，然后就是从美国这边，他们发现说哇，有一个这个慧芬你好，谢谢慧芬，你认识吗？我不认识，对他们就发现说哇，这个阿婆来到这个美国这么有钱，我们来骗他一下。听说他有一个儿子以前在美国念书啊，那我就来。你不要讲光光，我怎么感觉？不会，你现在把那个感觉讲完。不会，就觉得说哇，好哦，那这个感觉好像剧情快出来了。不会，就觉得说哇，这个你儿子来这边念书，那我就隋唐就骗说，那以前你儿子跟我在一起，然后呢，我就怀了这个小孩。哦，这个陈浩生，哇，那就是孙子要来，金孙被来看阿妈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这样来骗来骗去，那阿妈就把他们全部带回来。然后听说最后就是大家会哭得很惨，是不是？就是最后就是大家自己对啊，这个就是到电影院。然后就是我跟你讲，是导演啊亲自来送票这件事情啊，我啊就是再难看我都要说好看这样。没有开玩笑，因为就是其实导演跑这个宣传已经跑很久了，是是是，然后就是看各地的那个，对，就是大家的回馈啊，没错没错，还有就是特映会啊，然后已经开始算票房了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对对，对，所以有些包场，我们一定要打败婆婆，没有啦，没有，大家开玩笑，其实过年一起努力，对对对，因为其实婆婆也是一个讲家庭的东西，是 是，那感觉跟那个炸团圆好像会有一点点。就是有一些共鸣的地方，我觉得台湾人很重感情啦，就重情哎。然后吃年夜饭这件事情，而且又在过年，就是其实我蛮怀念，就是说我们以前过年都有那个一些真正的那个贺岁片，所以导演那时候拍的时候也是这样子的想法。是啊，就是希望过年，因为你知道我老大人哈，一年就看一次电影而已。对不对？哦、对对 对, 对啊，就是过年的时候，哎、啊、呀，不是。其实上次那个诸葛亮演你那一部啊，我真的哭好惨、啊。谢谢。因为他最后面真的是太厉害了。谢谢。诸葛亮真的好会演、啊。对呀、啊，而且那时候他怀念朱大哥，他那时候刚出来的时候就是是，你会觉得他好像在演他自己这样。我觉得啦，我觉得对、啊，就是那种感觉、就是，就把一些故事融入在这里面、哦、这样子。对啊，对啊。啊，所以其实那个就是。就是我们女主角，其实她自己本身其实是出身，有点，就是不是像大家想象，就是苦命女子这样子。你说隋唐啊？没有没有，我说那个阿姨啊。啊，淑芳，没有，她这是一个。没有，我不是我说她自己本身，其实她的出身是、哦、她自己是私人的，她比较辛苦一点。对对对，但是她其实是一个，就是学问啊，各方面都是很。是是对对对，就是最近也出书了，大家也可以去买阿姨的书。啊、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哦、所以叫陈淑芳的不畏人生。后续就是导演会还很多活动嘛。对啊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我从初一就开始跑台北、桃园、新竹、台中、台南、高雄，都会去跑戏院，然后带着演员跟大家。没有，其实就是我觉得台湾人很重视那个。见面三分情，是，就是那导演暌违，那你要觉得好看，没有，我是开玩笑，就是说导演就是暌违这么久，然后终于推出一部新片，我们非常的期待，而且好像有一些像金宝或者是其他媒体都已经帮你做了专访，是，那到时候再请导演就是就比如说传给我或怎么样，我们再帮你做宣传，感谢导演，新年快乐，跟大家拜年，大家恭喜发财哦！哦，新年大赚钱，兔年行大运，然后团圆一样哦，一起庆团圆、炸团圆，带着家人到，我跟你讲，到戏院里面哦，就像是来安太岁一样，就来安太岁。你还没有安太岁对不对？没关系，到戏院来看到厨房姐就是安太岁了哦。所以这个跟故事有关系，是，谢谢谢谢导演，拜拜。